这里是亚特兰大吃喝玩乐，今天去喝咖啡。本期节目由地产投资管理永恒地产赞助播出。就在离上期视频推荐的亚特兰大 Bagel 界第一名 Bibis 不远的地方，就是今天咱们要推荐的 Alpharetta 网红咖啡厅 Warm Waves。餐饮界夫妻店特别多，这家咖啡厅也不例外。先生在15年前收到老婆送的咖啡烘焙机礼物，于是热爱上了自己在家烘焙咖啡豆。没想到5年前，为了支持女儿，老爸开始天天在家烘焙咖啡豆，支持女儿去销售集资，用于海外游历。这件机缘巧合也让这对夫妻下定决心系统学习咖啡烘焙，并考取了职业资格证书，并在2020年底开办了今天的 Warm Waves Coffee。Warm Waves 的 coffee 都是本地烘焙而成，十分香醇，店内装扮也非常温馨，有一间 sun room 更是让人感觉充满暖意。只是这家店门口停车位过于有限，前往的朋友可能不得不停得远一点，腿一下了。除了店里小坐之外，你也可以在网上或是店内购买他家的咖啡豆回家享用哦。